我去，这个能去除鱼缸腥味的小巴绒水草就太神奇了。如果你鱼缸经常死鱼，还有腥味，鱼缸发白、水不透亮，一般情况就是水中的氨氮超标。建议你跟我一样，在鱼缸里面多放几颗这种小巴绒水草，它自带火山石，直接沉底，肥厚的叶子和根系能吸收水中的有害物质，净化水质。水质好了，小鱼也能活得健健康康的。关键它好养的有点过分，收到货直接把它扔到鱼缸里面，不需要二氧化碳，不需要水草泥，不需要专业的水草灯。它被称为水草界的小强，也是水草常青树。家里有鱼缸的一定要点左下角试一试。